再来的话，就是我们舌头在嘴巴里面转圈，就是第一个舌头往左上，尽量往左上然后往左下再滑到右下，再滑到右上。大家好，我是陈亮宇医师。你有打呼的困扰吗？其实打呼跟睡眠中止症都是因为呼吸道狭窄的原因。除了结构上造成你的呼吸道狭窄，我们的呼吸道包括软腭以及舌根都可能会有松弛的问题，造成你打鼾的现象。今天我们就来教几个简单的小动作，让你自己在家里帮舌头做一点重训，让你的舌头变得紧实，呼吸道更通畅，晚上可以睡得更好哦。第一个动作，舌尖，我们嘴巴张开，舌尖顶住上排门牙，然后沿着门牙往上颚滑，往后滑，尽量滑到没有办法往后滑为止。这个动作要用力做20次。第二个动作是舌头往上颚顶住，嘴巴张开，舌头往上颚顶，这样子。整块舌头贴到上颚，对，整块舌头贴到上颚，然后让舌头与上颚吸住，最后就是用力往下，发出砰的声音。对，这个动作也要做20次。欢迎收看 VS Media， 我是戴斯老苏，我是风狗编。周一至周五每天中午12点，小编造口业陪你聊聊最热门新闻，每天直播在线等你哦，拜拜。再来的话，就是我们舌头在嘴巴里面转圈，就是第一个舌头往左上，尽量往左上然后往左下再滑到右下，再滑到右上。这个转圈的动作也要做20次。接下来这个动作是训练我们舌部的肌肉就是要第一个我们把舌头伸出来，然后用力的往上，好像要去舔我们的舌尖。这个动作，对，往上舔，然后固定住。这个动作要持续20秒，一天要做3到5次，往上用力努力往上舔。这些动作是不是很简单呢？真的很简单。我是陈医师，你们的健康好朋友，拜拜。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